小朋友，图片上有什么？有一头牛。牛。牛。呢油呢油牛呢油呢油牛牛的笔画是撇横横竖牛是独体字牛牛小朋友你能用牛组词吗？牛犊，牦牛，牛角，吹牛。你能用牛造句吗？草原上牛羊成群。小朋友，你在图片上看见了什么？一群小羊在吃草。羊，羊，一昂，一昂，羊，一昂，一昂，羊。羊的笔画是点、撇、横、横、横、竖。羊是独体字，羊，羊。小朋友，你能用羊组词吗？绵羊、山羊、羚羊、羊羔。你能用羊造句吗？我有一件羊毛衫。小朋友，图片上是什么？一只小猫，猫，猫，摸，嗷，摸，嗷，猫，摸，嗷，摸，嗷，猫。猫的笔画是撇，弯钩，撇，横，竖。竖，竖，横折钩，横，竖，横。猫是左右结构，猫，猫。小朋友，你能用猫组词吗？花猫，小猫，熊猫，猫爪。你能用猫造句吗？猫是捕鼠能手。小朋友，在这一幅图片里，你看见了什么？一只小狗。狗。狗。歌偶。歌偶。狗。歌偶。歌偶。狗。狗的笔画是撇弯钩撇撇横折钩竖横折横狗是左右结构狗狗小朋友，你能用狗组词吗？小狗，笨狗，狗熊，狗洞。你能用狗造句吗？我家有一只小狗。